康又轻松，大家好，我是丹丹。现在呢，因为我们经常玩手机，电子辐射对我们眼睛的伤害呀是永久性的。那么今天丹丹根据我们长时间使用这些电子设备而导致的我们眼睛眼干眼涩、视物模糊、眼泡虚这样的情况呢，给大家分享一个中医按摩手法。动作一，取出我们干净的、温暖的双手。食指倒扣一个三角形的这个地方呢，来按摩我们眉帽上的一个穴位，攒竹、丝竹空啊，基本上是从我们的眉头间这里，然后眉帽中间，好，然后眉尾，好，这三个点进行一个点揉。有一些地方呢，淤堵的它会比较胀痛，比较硬硬的。点揉各10下以后呢，第二个呢，我们来拨动它。拨动它呢，也是用我们食指的这个手背啊，中间到两边进行一个拨动。这个拨动呢，如果你眼周的穴位不通的话，在拨动的时候也是啊，胀痛、酸胀，拨动10下。拨动完以后呢，第二步，在我们的太阳穴进行双手食指和中指呢进行一个点揉，渗透性的进行一个点揉啊，皮肤表层的那里边呢有一层肌肉层，紧张、酸胀，我们要进行一个缓解的作用。第三步还是用我们的食指和中指的指肚进行一个眼睛啊、眼袋、承泣穴、四白穴这里呢进行一个左右两边的啊渗透我们肌肉里边的进行一个点揉。能感觉到里边疙疙瘩瘩的东西在。好，这个是我们的第三步，进行点揉下眼袋这个位置。第四步也是最重要的，双手搓热啊，然后热敷我们的眼睛10秒钟左右。好，这个动作什么时候来做呢？午间休息和晚上睡觉前来做。那么晚上睡觉前呀，关灯以后玩手机对我们的眼睛伤害是非常大的。如果您真是玩了手机，那这四步呢一定要做。您可以对比一下，在没有热敷之前呢，第二天起床呀眼睛是干涩的，在热敷之后呢，第二天起床呀眼睛没有干涩，没有胀痛这样的感觉。好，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欢迎进